Doris 就是在你就是做睡眠管理师这样的期间，就是有没有听说他原本有就是可能勃起障碍的问题，后来在治疗了睡眠呼吸中止症之后，后来就好了。其实这样的案例在临床上还蛮多的，对。但是呢，我们一般患者他不会非常开放的去跟我们分享他的性功能，对。所以我们通常都是身边的亲朋好友啦，因为我们刚刚提到说呼吸中止症的盛行率非常的高，所以呢，像我们昨天好朋友他就跟我分享说，他先生啊，就是之前治疗过呼吸中止症之后，他有一天就突然发现说，他先生早上的陈伯伯又来找他了，非常幸福这样。那其实就是我们这一支影片呢，应该就是有很多的女性观众在做观看。对，那如果你的另外一半呢，其实他有打呼的问题，那为了自己的幸福呢，就是大家可以就是带着另外一半去做睡眠检查哦。